今天跟妈妈视频打电话，路过银行。昨天去了银行了。昨天我去银行。昨天我去银行。然后给妈妈视频通话了。突然一下看到了保安，然后给我说：“保安怎么这么没有钱了？”我说了：“这里是中国。”站在那里了一会儿，妈妈看到了银行保安，然后就说：“中国的保安怎么那么可怜呢？”我冷了一下，问他为什么，他说：“他们身上怎么都不带 AK 呢？”我听完笑的不行。我说妈，这里是中国，很安全， AK 用不上。今天跟妈妈视频打电话，路过银行，站在那里了一会儿，妈妈看到了银行保安，然后她就说：“中国的保安怎么那么可怜呢？”我愣了一下，问她为什么，她说：“他们身上都不带 AK 呢。”我听完笑得不行。我说妈，这里是中国，共产党非常害怕人民反抗，连菜刀都得申请。然后他说：“哇，习主席真的是一个破。”